我是苗向龙武，我是苗子翠翠。今天也到这个山上来挖这个异菊了。现在是早上9点钟。那这是给我们找找，我们被看到被到。这里发现2颗了。这颗长在石头下面，一点都不好挖。看，挖好了。哇，这大石头！哇，你们看，这根都装进石头里面去了，这个生命力太顽强了。你们看，这棵异菊太漂亮了，它现在已经开花了。哇，好漂亮的异菊！妈妈，你们看，这里有2颗，品种都是不一样的。你们看这一颗的花，跟这一颗花都不一样，看见了吧？这里有1颗，但不知道能不能挖出来。这里那个树太多了，试下看能不能挖出来。想到了，要想到啊，当时也很对路啊。哦，路的是。在哪？多到哪？哇，这可太难挖了。终于挖出来了，你们看，这颗太费力了，挖这么久，终于挖出来了。哎，哎呦，这么费力呀！哇，这树根。呀！哎，情况不是出来了吗？哦，突然之间刮大风，现在我们走在
悬崖边。这个天气说变就变，这风太大了，哇，不得了，要下大雨了，又刮大风，现在都回不去了，这个风太大了，都不敢回去，现在只能躲在山上。悬崖边，马上要下大雨了，这个风太大了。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拜拜。